好，来同学，接着呢，我们就用十字交乘法来做完因式分解之后呢，然后把一元二次方程式的解给求出来，好不好？这个部分同学最爱的用十字交乘法。那我们看看第一题 ，x 平方加 x 减2等于0，十字交乘 x， 好，那2变成2跟负1，好不好？交叉相乘，十字交乘一下 ，2x 减 x， 跟中间的 x 是一样的，所以我这里呢就变成了 s 加2乘上 s 减1等于0。那有没有像前面的 a 乘以 b等于0一样？所以 s 加2等于0，或者 s 减1也等于0。那 x 呢就等于负2，或者 s 等于1，这样好吧？好，再来看一下第二题 ，3s 平方加 4s 加1等于0。好，十字交乘3x 跟 x， 1跟1。好吧，然后呢，打个叉叉 ，3s 加上 x 是不是 4s？ 跟中间的 4s 一样，所以我这里就可以变成了 3s 加1乘上 x 加1等于0。好，前面 3s 加1等于0，或者后面 s 加1也等于0，所以呢 x 就等于1/3，或者 x 等于负1，这样行不行？好，再来第三题 ，y 平方减2y 减3等于0。来，十字交乘 ，y 平方变成 y 乘以 y， 3变成负3变成多少？负3跟1，好不好？好，那同学，老师是因为很熟咯，所以我正负号就直接写，你自己要去试嘿，好不好？好，打个叉叉。y 减 3y 负 2y， 跟中间的一样，所以我这里就会变成 y 减3乘上 y 加1等于0，所以呢 y 减3等于0，或者 y 加1也等于0，最后 y 呢就等于3，或者 y 等于负1，好吧？第四题。5y 平方减6y 加1等于0，来，十字交乘5y 平方变成5y 乘以 y，1 呢只能1跟1了，对不对？因为中间是负的，所以我都是负1，好吧？好，然后呢打个叉叉，负5y 减 y 负6y， 跟中间的一样，所以就会变成了5y 减1乘上 y 减1等于0，所以5y 减1等于0，或者 y 减1也等于0。y 呢叫做1/5，或者 y 等于1，这样好吧？好，来再来看一下隔壁的第5题。4s 平方减 2s 等于30。好，来，这里第一步干嘛？先移项，先把30移过来，所以 4s 平方减 2s 减30等于0，好不好？那这里呢，我问你，4跟2跟30是不是都是2的倍数？那这个地方老师会习惯先约分，你不约也可以，只是你的数字是2倍而已，好不好？我通通先除以2，好不好？所以呢，我会得到 2s 平方减掉 x 减掉15等于0。好，这时候再来十字交乘，所以 2s 平方变成 2s 跟 x， 15呢变成多少？3、5、15。好，然后负的给他，因为它是负15嘛，对不对？同学这要自己去试嘿。老师是因为有偷看答案，所以我写得很快。好，再来检查看看 ，5s 减 6s 是不是等于负 x， 跟中间这个负 s 一样？
所以我这里就可以变成 2s 加5乘上 x 减3等于0。所以呢 ，2s 加5等于0，或者 x 减3也等于0。最后 x 等于2/-5，或者 x 等于3。好，第6题。9y 平方加 6y 等于24。来，第一步一样 ，9y 平方加 6y 减掉24等于0。哦，24先移过去，再来检查看看能不能约分。9、6、24，通通可以用3来约哦，好不好？通通除以3，哦，公平，对不对？哦，那同学会问说啊，0为什么不要除以3？哦，要。只是0除以3还是0，哦，所以老师刚刚没有写，好不好？哎，这个问题问得很好。来，313、339 ，3y 平方加上2y 减掉8等于0。好，所以呢，3y 平方加2y 减8等于0，十字交乘，3y 平方变成3y 乘上 y， 对不对？8呢变成428，好不好？所以428，然后呢负的，哦，负4跟正2乘起来是负8。好，检查看看是不是这么一回事哈。来打个叉叉，6y 减掉4y， 哎，2y 跟中间的一样，对不对？所以呢这一题就会变成3y 减4乘上 y 加2等于0。所以 3y 减4等于0，或者 y 加2也等于0。所以呢 y 等于4/3，或者 y 等于-2。好，第7题，来，负10y 平方减15y 等于-25。好，来，这时候老师不会把-25移过来，而是把负10y 平方减15y 移过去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希望 y 平方前面的系数是正的，哦，我喜欢正的，好不好？所以呢，我移一下，来，等于，哦，我这样写你们比较不会搞错了哈。左边的全部移去右边，所以左边剩下0。哦，移过去之后 ，10y 平方加15y。哦，那减25本来没有移动，就是减的，这样好不好？然后呢，我通通除以5，哦，老师用你们比较熟悉的方式写，哦，通通除以5哦，哦，0也除以5，好不好？哦，所以呢，0除以5还是0，哦，所以右边还是0哦。再来，2y 平方加上 3y 减掉5、5、25，好吧？2y 平方加 3y 减5，十字交乘。哦，2y 平方变成2y 跟 y， 对不对？5呢变成5跟1，哦，5跟1。好来，诶，有写错吗？5、20、5、35、5、5、25。2y 平方。哦，对了，哦。那个婷婷老师在那里瞪我哦，吵到他，害我吓到。好来，那是负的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1是负的哦。来检查看看是不是？哦，刚刚突然恍神了一下，5y 减2y等于3y，哦，跟中间一样，没有问题。好，所以呢，题目就会变成什么？来。2y 加5乘上 y 减1等于0，对不对？这时候 2y 加5等于0，或者 y 减1也等于0。哦，空间太小写不下，所以 y 等于2/-5，或者 y 等于1，这样好不好？好来，再来，等一下字写小一点哈。第8题，来一样。我把左边的通通移到右边哦，所以左边剩下0，右边呢 4y 平方加 18y 加8，好不好？哦，那个8没有移动哦，所以它是正的。好，再来，通通除以2，好不好？
通通除以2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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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得到什么呢？0等于2y 平方加9y 加4，好吧？所以呢，2y 平方加9y 加4，好，我十字交乘，我写在这里好了哈。它是不是2y 平方变成什么？用别的颜色了哈，变成 2y 跟 y， 好不好？4呢变成1乘以4，好，来检查看看，打个叉叉，8y 加 y， 9y 跟这里一样，所以呢我就会变成2y 加1，用别的颜色好了，不然跟上一题混在一起。所以它就会变成2y 加1乘上 y 加4等于0，然后呢2y 加1等于0，或者 y 加4等于0，所以 y 呢等于1/-，或者 y 等于-4。好，来休息一下，喝个水哈。